Hello， 我是阿迪。现在我们来到台北车站的寿德大楼前面，也就是我们的补习班圣地。那我们自己开的开心英文呢，也是在这个地方。那今天来到这里要做什么呢？今天呢是我们的街头大富翁系列。我准备了一系列的题目呢，让路过的学生挑战。那每答对一题就可以翻倍得到奖金。那今天的题目呢是围绕在一届不如一届这句话上面。大家知道吗？在明年开始哦，指考就会正式的取消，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叫做分科测验的考试，并且取消了国文、英文跟数理，也就是说呢，以后就不会有难到爆的国文跟英文指考考试了。那我们看到过去的趋势也都是哦，一届一届的考试都是越改越简单的感觉。那会不会因为这样子，我们学生的程度就一届不如一届呢？今天我们为各位准备的就是从最近的指考开始到最久远的联考，不同年份的试题，让现在的高中生挑战看看。好，那这附近的高中应该还蛮多的，那我们马上就来测试看看吧。The new computer game we provides us with a 什么 way of exercising. People now may play sports in their living rooms, which was unimaginable before. D. D? Okay, 答对了。Innovative. Innovative, okay. 它是什么意思？创新的，很好。猪吗？哦，答对了，没错。Innovative 知道什么意思吗？不知道，但我知道 aggressive 是侵略性，然后 going 是就是叫外向的，对对对。D 是创新的意思。创新的意思。所以你是用三句法。Yeah. Okay, cool. A. A 吗？Outgoing，outgoing 是什么意思？出去外面。出去外面，答案是 D， 是 innovative， 是鼓励哦。不是 innovative， 是那个创新的。哦。因为他是说它是一个很新的游戏嘛。innovative。哦 ，OK， 秒答，好，拿100块了。我们现在抓到了一群小绿绿。真的是，我觉得是猪。好，猪。好，答案是猪，没错。猪 innovative。啊哈，好，没错。猪。猪，对，答案是猪。第二题是国文题，请选出完全没有错别字的选项。A 吗 ？OK， 答对了。你知道 B 是错哪一个吗？固步自封。哦 ，OK。信手拈来。对。猪是镜字。嗯嗯，对。这里是狡猾的猾，有错哦。A A 哎，答对了。B 吗？确定哦。答案是 A。啊。这个固步自封有错别字。我选 A。OK， 答对了。A 啊。A， 你答题很快哎。我觉得是 A。好，A 吗？嗯。OK， 答对了。A。对，答案是 A， 没错。40的265次方除以13。A。A 吗？对，答对了。39加1的2654，所以是 C 265取0 13的零次。然后。他们在讲什么？我听不太懂。所以 答案是 A 吧。A 吧。没错，答案是 A。A。A。E 吧。OK， 答对了。A。对，答案是 A， 再来是800块钱。下一题是地理。哦，好，那算了。好 ，OK， 那你要往下吗？到这里就好。到这里哦，聪明哦。好好好，没问题，没问题。好的，恭喜你，谢谢。恭喜你，谢谢。甲乙丙丁四个气压中心的气流平面图，哪一个是台湾冬季季风源地的气压中心？看这好难。C 吗？对耶，答案是 C， 你好强哦。高气压，高气压是下沉，然后右手这样转。哦 ，OK， 没错，答案是 C， 丙吧。哦，答对了，丙。哦，对对。好，那丙。C。哦，答对了。接下来是1600，要往下吗？下一个是历史。就这样哦。就这样吗？到这边结束。好，好，所以你拿到的是800块钱，来，恭喜你。谢谢。现在有800块了，接下来是1600，下一题是历史。好，放弃，我不想再放弃。好，等等。OK， 好，挑战性很强。二元政策意思就是说，统治者不是汉人，用不同制度治理本族跟汉族，就是说我本族的政策跟汉族的政策是不一样的。为什么没有一？因为他治理本族跟汉族是不同的制度。哦，对对对对对。就 A 猪。A 猪吗？是。OK， 答对了。一个是猪，一个是 B。B 猪吗？对。差一点点，答案是 A 猪。哦，其实是鹩。但是哦，我觉得你已经很厉害了。好的，谢谢你的参与，谢谢。我猜 A 跟猪。你现在拿到1600了，如果你现在不玩的话，你可以就是1600就带走，或者是你可以挑战下一题。但如果下一题没有答对的话，就是什么都没有哦。下一题是物理。好，那我。OK， 好，见好就收，见好就收。那我给你看下一题是什么。好，哦，这种不行啊，我已经很久没有看。太难太难，所以你是文组的。21 OK。我放弃。放弃吗？放弃了。恭喜你。好，那你们拿到1600，恭喜！謝謝。你是理组的吗？对。好，下一题是物理。
你要挑战吗？好好好，好来，水平地面做斜抛运动之物体，在最高点之动量量值恰为抛出时的，好，你自己看。我连念都觉得很困难。C 啊 ，C， 等一下我看一下答案是什么。不是 C 就是 E 啊，确定答案再选一个，那就E好了。E 吗？答案是 A。好的，同学，我们来看这一题哦。它是说什么？有一个抛物线的球体，到最高点的时候呢，它动量的比数是3/5。那我们知道 P 等于 mv， 这里的动量呢会分成是水平的 v 一跟垂直的 v 二，然后呢会形成一个总量 v 的动量。那我们知道在最高点的时候，它只剩下水平的动量，垂直等于是零嘛，所以我们就知道 v 一就等于是3/5。那 v 是3/5， v 就是我们原本的一嘛，5/5。用毕氏定理了解到，在这个直角三角形当中呢 ，v 二就只能是4/5，所以是4:5:3。那这样子的状况，我们到最顶端，它分裂成是两个等份，初速为零，往下掉，掉到地面的时候，等于是4/5的动量往下掉。不过呢，大家注意到这个质量这里，因为它变成是只有一半，所以我们就要把这两个相乘，得到最后的答案是2/5。好的，各位，我们现在遇到一个难题，就是现在已经拍了一个多小时，6点多了。不过呢，我们一直没有办法有人过关斩将到最后一题。我觉得很有趣的是一个几十年前的联考英文题。那我想说改一下规则，就是我们等一下直接问学生要不要挑战一题英文题，如果他对的话，就直接给他1000块钱，这样才可以有机会让大家答这个很荒谬的题目。好，那我们就来看看有没有人会答对吧。From active voice into passive 是什么意思？二吧。二吗？他的题目他是要问你要干嘛？不知道，所以题目看不懂他要做什么。OK， 好，谢谢。你知道他问题要问什么吗？他要问什么？他要问什么？我不能跟你讲，你要自己看。我可以叫救兵吗？好啊，你叫救兵。他刚刚才拍过影片，现在又跑回来。我自己也不知道。不知道。从主动的声音变成被动。对，没错。A cock was saw me。me 好，那二呢 ？I had been told a story from him. Okay, okay. I have been bought 2 pence by Mary. Okay. 都有一些误差。你最接近的是一的话，你说 a cock was saw by me 嘛？但是 seen 对，应该是 seen 对，所以 a cock， 然后现在是嘛？所以 a cock is seen by me。所以后面2、3的逻辑也是一样，这是 a story， 这是 told 对不对？所以过去式，所以 a story was told by him to me 这样子。Okay. 所以他这个其实算是还蛮不自然的英文，因为英文很少人会这样讲，所以他有点硬要你用这个文法把它改成被动式这样。不过 nice try， 很棒很棒，谢谢。你知道他题目要问什么吗？他题目要问什么？他要把主动改被动。没错没错没错。所以一 ，A cook was seen by me. A cock. A cock. Was seen by me. 对，没错。A story was told by him to me. 哦，可以哦。对，第三 ，Two pence were bought by Mary.哎，答对了，好，恭喜你。我想要采访你一个问题，就是网络上会有个说法说一届不如一届，因为我们大家把那个考试越改越简单，所以你知道你在考大学的时候指考已经不会考了吗？对。那你对于这个指考取消你有什么想法或看法吗？变成说我们这样只有一次机会，就是如果你学测当天状况不好，考烂的话，那我就再也没有机会，只要只有英文爆掉，我就直接就可能要重考。哦，也是哎，所以你觉得这个政策是不好的，对学考生来讲。那你觉得他们为什么要这样做这样子的改变？请求不知道吗？对，它有什么好处吗？不会考到只考说刁钻科罗字，然后就整个变得比较简单。而且我知道的是分科考试好像它会变成以45几分计嘛，它就不会是100分这样。所以其实可能你考的比它好一点，但是你们是同一个积分。对，所以只考的话，它是会让那个辨别度稍微降低一些些。会，所以你以一个考生来说，你觉得你是不喜欢这个改变的？不会到排斥，不会到排斥，就是也只能接受，逆来顺受这样子。OK， 好，谢谢你。好的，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街头大富翁系列。不知道大家在看影片的时候，会不会觉得过去这些考题也相当的困难呢？那我相信现在的考试制度会有这样子的更改，是为了鼓励学生们，不是只是在纸笔上面，在考试上面能够有优异的表现，而是更多可以学习像所谓的素养，或者是真实生活当中应用的技能。所以在这边呢，也是鼓励各位同学可以除了学习课内的知识之外呢，也可以多多学习在生活当中可以运用的知识。那我自己觉得这个系列拍
拍起来还蛮好玩的，可以在路上跟真实的观众跟学生们互动，所以之后应该也会继续。那大家想要看到我们在街头大富翁当中让大家挑战什么题目呢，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区跟我说。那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嘿，你没有想到还有一段吗？我们今天来到硕德大学，当然要业配一下自己的补习班。来 Michael， 绝对不是一代不如一代，而是每一代所需要的东西其实不同的。那英文课的部分我们帮你准备好了，在5月24号那一周呢，我们帮国三升高一还有高二升高三，那隔一周5月31号那周，我们则是会帮小六升国一准备衔接的课程。有兴趣的朋友呢，我会把所有的详细日期跟资讯放在影片的更多资讯栏，有需要可以去参考一下哦。那我们5月24号以及5月31号那周见了，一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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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